音乐因你而动听，歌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蒙牛酸酸乳音乐风云榜，我是大左。在今天我们一开始的时候呢，已经看到了今天大来宾的精彩的表现了，因为今天棚里人真的很多，差点都快把我挤下去了。所以接下来时间我们要欢迎到的是新晋的人气偶像团体，让我们一起欢迎到的是 XOM， 欢迎。虽然这几天做了很多通告，然后跟大家打了无数次招呼，但是那个招牌性的招呼还是要再来一下的。来，We are one。大家好，我们是 XOM。标志性的深鞠躬，还是要做一下那个自我介绍吧，一个一个来一下，好吗？大家好，我是 XOM 的队长 Chris。大家好，我是 XOM 成员 Lay。大家好，我是 XOM 的成员鹿晗。大家好，我是 XOM 的成员秀明。大家好，我是 XOM 的成员传。大家好，我是 XOM 的成员功夫熊猫汤。刚刚已经做过了自我介绍了，其实每个人在这个队伍当中都会有一些分工嘛，所以接下来我们就来了解一下各位的这个分工好了。Chris， 你是在队中负责？我是 rap 说唱。rap 说唱的部分。好嘞。我是担当舞蹈的部分。所以舞蹈如果只是担当舞蹈部分，是就不用唱了吗？也唱。你觉得自己唱的怎么样？最近几年有练习的有变化吗？中等吧。中等。多练。这么谦虚，鹿晗你呢？负责唱歌的部分。你的舞蹈怎么样？现在练的？中等吧。你是负责唱歌的吗？我是对我在对负责唱歌和跳舞。唱歌和跳舞，你是唯一一个什么都负责的人。陈，我是 XOM 的主唱。主唱，对，所以唱的部分由你来展现，对吗？对。OK， 好。我是 rapper，跟队长一样。然后再就是武术。武术，对。那我们其实看到那个慢慢那个录影带当中，那个武术都是你在玩的。对。大家也非常的想看到他们跳舞的一个部分的一个展现，而且刚刚是在看到的是音乐录影带当中的部分嘛，现场的部分大家也非常想看到，所以我们今天来展现一小段，好不好？来，有请各位。谢谢。先上一下麦，先别剪，放在那儿，我正好说一下。好了吧，3、2、1，谢谢。毁坏道具这件事情是你造成的，对不对？不好意思。你赔你。我们要把它拿起来。我是觉得就是，刚刚跳舞的时候，一般情况下都是很投入的感觉嘛。就是经常会不会经常跳着跳着会忘记掉很多事情？鹿晗。对啊。家里有毁过什么东西吗？没有。所以今天一定要很坦率的跟我们来聊一聊啊。打开你的心扉，反正你已经欠我们的了。好的。接下来时间呢，我们就要坐下来好好的聊一聊，来了解一下XOM 其实他们出道的一个过程以及他们背后的一些生活的状况。同时呢，今天有钱买不到的礼物呢，会在节目结束的时候由他们亲自来送出。我们坐下来慢慢聊。来，好啦，我们再次欢迎 XOM， 欢迎各位。是不是现在多多少少还是会就是有一些紧张？还可以，对。已经还好了吗？现在的状态？没有，并没有，因为刚开始嘛，毕竟今天是第3次接受采访，所以说还是紧张。所以你们不是那种话很多的组合，是不是？因为我之前采访 Super Junior M 的时候，我觉得他们其实话还蛮多的。私底下我们话其实挺多的，对。那今天就稍微放松一点吧。
好吗？因为记得在4月1号的时候，其实那个时候是第一次跟中国歌迷来见面，然后那时候有个首唱会，其实那个时候心情怎么样？4月1号，因为其实是我们12个人一起，因为我们是分 XOK 跟 XOM 2个组合嘛，所以12个人在一起的时候，因为互相加油打气，所以其实那个时候并不是很紧张，主要是第一个舞台表现好点，就是这种想法。其他成员呢？那天什么感觉？首先就是很紧张嘛，就是怕万一有一个小失误会怎么办啊？不过万幸是大家都正常发挥了。那天有谁的家长去了？就是4月1号的时候，我的家长去了。只有你家里人去了吗？没有。对啊，我只知道我家长去了。你家长去了，当时怎么样？你爸妈兴奋吗？就是觉得自己儿子这个梦想就实现了，他们也为我高兴。就这样。哎，你是哪里人？我是山东青岛的。青岛人，他们是特别从青岛赶过来的。对。你不是有北京人吗？对啊。但是那天我父母都比较忙，所以没有机会来。还是说偷偷去了，然后不敢跟你说？没有，看现场没来。你当时爸妈在现场的时候，会不会更加兴奋一点？因为其实也等了很久了，你知道有一种用中国话来说，有一种光宗耀祖的感觉。我其实因为我没有就是说很多机会跟我的父母去见面，就是说当天表演完以后，我马上就回那个就是我们住的地方了，所以没有机会跟我爸妈见面。都一直没有见？对，一直没见。你在北京也没有见爸妈？对，因为没有时间。唉，公司到底是怎么安排的？就是辛辛苦苦在韩国待了那么长时间，回来还不能跟爸妈见一面，然后这几天通告也都很赶，我都知道。然后后来就也去了我们的那个颁奖嘛。其实去我们颁奖的时候，我当时的感觉是你们一直也很安静的在下面坐着，然后可能在后台如果碰见前辈的话，也很客气的打个招呼，但还是就是跟前辈之间可能还没有想象的那么熟悉。所以那个时候坐在台下的感觉是怎么样的？看着台上的这些人来人往。挺兴奋，就是因为我们第一次回国嘛，那个时候是第一次回国出到舞台，其实见到很多前辈跟我就是他们的表演，还有坐在我们旁边，因为我们其实坐的位置附近也有别的其他前辈在，其实会更紧张一些，其实反过来会更加紧张，而且我们希望能够就是得到前辈们的认可，所以我们也想表现得更好。那个场合不一样，那个场合往常如果全是歌迷的话倒还好，因为歌迷呢都是很熟悉你们的人，可那个场合是很多业内已经唱了很多年，然后也是很资深，然后他们也很懂得歌唱的怎么样，舞跳的怎么样的人，所以心情会不会更加的就是忐忑一点？跟以往相比的话，会紧张一些。累你是不爱说话是吗？你那天怎么样心情？表演的时候？就想把自己能够给大家看的都表现给大家看。就有2位韩国成员嘛，他们那天其实他们倒还好，因为他们不知道底下坐的是谁，所以他们那天会不会心情还反而稍微好一点？ 무대라 그런지 정말 긴장됐고요. 많이 긴장됐고 그다음에 연예인 중국 연예인분들도 계셔서 더더욱 긴장됐는데 하고 나니까 정말 다리에 힘이 풀리더라고요.因为我个人跟你们公司就是算是你们的前辈，其实还算是比较熟悉的。然后对于公司整个训练的这个模式，稍微也有一些了解。我也知道，其实你们训练的时候大概有多辛苦。那其实你们每个人大概训练了多长时间，就是才正式的出道？每个人都不一样时间。你是多长时间？我个人4年时间，对。4年也不短了。好，待会儿再跟你聊辛酸史，因为每个人聊到这段都会哭。累，你训练了多长时间？4年。你也4年？我还好，1年半。哦，你是短的，1年半算是很短的了。3年半。哦，这个你会说中文？
我也挺好，我1年。1年？对。OK。 저는 11개월。 11个月，你跟我说11个月。11个月。OK good。11个月就是很短，1年其实也很短。4年，这4年当中是不是也很辛苦？有辛苦的时候，对，也有开心的时候，对。辛苦的时候是礼拜1到礼拜5，基本上都是要在不停的唱，上午唱歌，下午跳舞，就永远在过这样的生活。然后也是有周末的。周末有休息时间。其实比起礼拜1到礼拜5的训练，其实更辛苦的是，因为毕竟自己喜欢做的事情，所以说并不是那么的辛苦。主要是跟家人不在一起，其实比较想家，有时候。那么，但是工作第一嘛。我觉得有面临到2个问题啊，咱们今天也不说客套话，我觉得2个问题是一定会在意的问题。第一个问题就是我辛辛苦训练了这么长的时间，我究竟什么时候能出道，或者说我还能不能出道，这是每天都在面临的一个问题。我想如果说今天坐在这边的话，其实已经是过来人了，所以很多话也是可以说的。心里当时有这样的担忧跟隐忧吗？累你有吗？反正我是这样想的，只要努力过，不让自己后悔就行了。有想家的时候吗？那个时候？对。在韩国吃东西是不是也是一件挺崩溃的事情啊？吃就习惯了。什么意思？那时候最早的时候要吃什么东西啊？其实还蛮好吃的，反正一开始不太习惯嘛。但慢慢吃的是习惯了。哎，你怎么跟别人是反的呢？别人觉得一开始很好吃，可是天天吃就会很烦呢。是我们公司食堂比较好吧？后边那个一看就是爱吃肉的。你那个时候有没有觉得牛肉比较贵啊？我第一次到韩国以后才发现，原来牛肉都卖这么贵啊！但还好了，其实平常点饭的话都是给一个菜谱，我自己喜欢吃什么可以去点的。你想吃爸妈菜的时候怎么办？会给他们打电话吗？你只能打电话诉苦了。你也训练了挺长时间的。也不算长，还1年。刚刚说1年半的时间。对，1年半的时间。当时是怎么选出道，怎么选被进 SM 的？当时正在韩国的延世大学读语言的时候，有一天跟朋友去那个明洞逛街的时候，又是这么老土的剧情。你也是逛街的时候被抓住的吗？对对对。你们公司怎么一天到晚有那么多人在逛街啊？不知道。他们总是能够在逛街的时候发现各种各样的人，因为之前周密是在广州逛街的时候被挖到的吧？好像是。对对。所以其实你们在当时就是有接到这个邀请的时候，你心里是在想什么？有犹豫吗？没有犹豫，立刻就说同意，因为接到这个他们的要求的话，其实只需要去选秀而已。就是他们觉得你的看样子还不错，想看你的实力怎么样。这样子。你那个时候其实是会唱歌跳舞的吗？那会儿只是喜欢而已，仅仅只在喜欢。那边还有个训练时间只有1年的哈。对，1年的时间你觉得还好吗？1年的时间其实挺出乎我意料，我没有想到公司会给我这么好的机会让我出道。就是你觉得太快了是吗？对我来说，要不然让公司给你发回去再训练2年。其实我很感谢公司给我这个机会，能让我们在一起。你会觉得苦吗？刚来那个时候，因为刚来的时候压力比较大，我不会说韩语那个时候，但是你是现在这几个人当中，估计韩语就是几个中国人当中韩语就是稍微薄弱一点的一个人吗？我是最差的一个。我没有直接说了，对。那现在呢？怎么样？在韩国？现在很好，现在很好，就是交流完全都没有交流都没问题了。但是我觉得他们俩现在也很头疼，因为你们现在在中国发展，所以他们2个人这个中文现在，秀敏有好好学中文吗？对。学的怎么样呢？개인 선생님을 붙여줬어요 회사에서. 他们在生活当中跟你说韩语还是跟你说中文？有没有人会刻意的教你？ 저희 멤버 중국의 멤버들이 너무 한국어를 잘해서
솔직히 제가 중국어를 하기엔 너무 얘들이 답답해서 대화가 안 돼요. 你们在惯他，我跟你说，你们就不能这么惯他，一定要跟他多说这个中文才可以。陈呢，他学了大概多长时间？ 저는 중국어를 배운 지 몇 개월 안 됐습니다. 你跟秀敏的中文谁比较好？ 시우민가. 其实，这一段时间以来，也每天跑了很长的时间了。然后刚刚也讲到，其实要花很多的时间去，之前有讲过，就是4年或者说稍微短一点的时间去适应一下国外的生活。你们其实觉得在国外生活，刚刚讲的其实 Chris 就是队长的关系，所以讲话就是很大方得体哈。我问你一个问题，如果你觉得在国外生活，你觉得最困难的一件事情，对于你来说最大的一个挑战到底是什么？ 其实每个人去国外应该比较大的第一个问题就是语言吧，语言关会比较困难一些。会很烦吗？那时候每天出门，谁也不知道你在说什么，要用英文沟通吗？英文偶尔用，对，但是其实主要还是身边这帮朋友。就说实话，我们几个队友一起，像我们中国成员来中国之后，也是我们会去帮他这样，所以会互相帮助。我们去韩国的时候，那么韩国我们公司也有其他的前辈。 其他的训练生会就是说互相帮助，所以其实还好。在韩国到底是谁跟谁住啊？因为我知道你们那个公寓里边有的是那种大开间儿，就最早的时候是那个，比如说有一个人跟经纪人睡，然后其他人真的是睡在一个超大的房间里，每个人一张单人床，就特别像那种王子城堡的感觉。你们到底是什么样的格局在住呢？한국 숙소에서는 저와 레이 형이 같이 방을 썼고요. 你跟雷一间。 네. OK. 네. 그리고 시우민 형과 루한 형, 크리스 형이 방을 같이 썼고요. 그리고 타워는 저희 숙소가 2층으로 나눠져 있는데 타워는 밑에 층에서 매니저 형과 같이 지냈습니다. 涛，你是那种不好管的人是不是？经纪人每天都要看着你吗？因为我在韩国很多东西不懂，每天会跟经纪人多交流一下。学韩文比较方便。对。哎，你们是这样特意安排的吗？比如说，就是陈要跟雷一间是一个就是中文韩文，你们可以互相学习吗？还是怎样？ 네, 일부러 서로 더 친해지고 더 같이 다른 문화에서 살아왔다 보니까 서로 많이 이해하기 위해서 같이 방을 썼습니다.他对你怎么样嘞？对我很好。有没有欺负你？没有，真的很好。你看起来没什么脾气的人。有时候还是有的。他怎么欺负你？他没欺负我，真的很好。那你有欺负他吗？没有。住在一间怎么可能不吵架？不吵架，关系特别好。就好到什么程度？好到就特别好，我请他吃饭，他也请我吃饭。请他吃什么？谁请的比较贵？这个我没去想过。累要疯了，从来没有人这样逼问他。鹿晗，你呢？跟他们就是你们3个人在一块住怎么样？都还好啊，我们住的大家都很，因为练习时间都每天在一起练习嘛，大家都比较了解，所以比较方便，比较舒服。你们不互相抱团，跟谁去抱团啊？反正生活当中也就这么几个朋友，每天都在面对的就是这么几个人，其实每天都是这样子。对。哎，那其实要讲到这个的话，我必须要讲的就是韩国成员，其实他们现在要开始跟你们一样经历很长的时间。你们现在是4年的时间在韩国待着，但现在你们回到中国了哈。那现在韩国成员现在对于北京的一个印象怎么样？之前对于中国有什么了解吗？ 한국에 있었을 때 루한 형이 항상 뭐 중국에 대해서 많이 소개해줬고 뭐 천안문, 만리장성 등등 많은 걸 얘기해줬었고요. 음식도 같이 한국에서도 같이 중국 음식도 같이 먹어보고 많은 걸
루안 형이 되게 많이 소개해 주셔서 같은 멤버들도 다 같이 소개 많이 해주셨습니다.鹿晗，你介绍的竟然是万里长城之类的名胜古迹，你跟我讲你都怎么介绍？你都介绍了什么？就说你到中国以后一定要看那些东西啊，一定要看那些名胜古迹。你去过万里长城吗？去过呀，很小的时候去过了。很小的时候去过，反正我来北京这么长时间，我都没去过，到现在我都没去过长城。然后还介绍过哪儿？还介绍过哪儿？天安门啊，最重要的是天安门。就没了。一般说多了他们也不懂，他们也想象不到那种画面。哎，其实刚刚讲说多了不懂，我突然想起一件事情哈。当然这件事情其实也是一个小小的误会，因为在之前就是在我们颁奖盛典的时候，我们可以直接说的，在我们颁奖盛典的时候，我们有一位女主持人，然后当时就说了那个一句话，就跟歌迷说，她是开玩笑很善意的说的啦。我是后面有了解说不要叫了，叫了的话他们也听不懂。然后当时是 Chris 说了一句，对不对？你当时说了什么？我说我们组合其实有4个中国成员能听得懂中文这样。对，然后就是一片哗然，大家一方面在想女主持人是怎么了，一方面在想这是怎么回事？其实是这个问题必须要讲哈，是有问题，但是我们必须要面对的一个问题就是，很多人可能还在觉得你们是一个韩国组合，而实际上你们这个组合当中有4个中国人，所以我觉得从某种意义上来讲，当然也可以定义为一个中国组合，这一切都是没有问题的。所以其实每天会不会都要面临到这样一个问题，每天都要想着要跟别人去怎么去阐述你们到底一个定位到底是怎么样的。Chris， 你有想过吗？因为刚开始嘛，现在所以肯定难免，可能有些朋友不太了解我们的话，可能会觉得我们是因为韩国公司打造的组合，所以应该会想是韩国的组合。但其实我们这个组合的整个定位，还有整个目的，就是为了回到中国来为中国的歌迷朋友来就是表演。所以说，其实4个中国成员整个队的这个构造结构都是为了中国市场，所以是一个我们希望成为一个本土的组合，能够专门的为中国市场。对，希望成为一个本土组合，所以我觉得下一次如果有机会我来介绍的话，我会说中国组合 XOM 应该是没有问题的，对吗？对，没有问题。好，那我就放心了。所以其实现在既然说到中国组合，你必须要对中国整个的这个演艺环境有一个了解，而且之前你是实际上就是你要做一些就是稍微的沟通，或者说包括给韩国成员来普及这样一件事情。你们自己在之前有没有比较喜欢的一些中国歌手？林俊杰，JJ，对，所以下次你可以直接说 JJ。你为什么喜欢你之前是从哪里听到林俊杰的歌？처음 제가 중국 노래를 연습해보고 싶어서 우리 레이한테 한번 추천해달라고 했는데 레이가 몇 가지 노래 리스트를 쫙 저한테 들려줬는데 민준재의 노래가 가장 좋더라고요.陈呢？你有喜欢的中国歌手吗？王力宏。OK， 为什么会喜欢他？ 그분의 노래가 저한테 되게 잘 어울리는 것 같고 되게 그분의 노래가 다 좋은 것 같아요.就长得又帅，唱歌又好听呗，占全票。所以你们呢 ？Chris， 你有喜欢的中国歌手？我很多。随便给我们讲2个好了。与其歌手，其实我喜欢演员挺多的。你讲一下，比如我自己喜欢梁朝伟，对，然后金城武，对，就喜欢就是帅型的，也有演技的。演技。好，累呢？我喜欢林俊杰。怎么那么？我觉得你好好笑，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喜欢林俊杰、周杰伦、王力宏。对。
林俊杰、周杰伦、王力宏，你是就是他们出道其实都蛮久时间了，对，所以你是去韩国之前就已经开始对他们有了解了，对吗？好，其他人呢？我跟那个一样的。你们是不是现在没有办法听到更多的那个音乐？在韩国的时候也没有。我还喜欢方大同。哦，这个比较新，这个比较新一点。他喜欢方大同，你是不是也喜欢？哦，我喜欢羽泉。羽泉，哎，那你这次不是有见到他们吗？对对对，所以很开心的。感觉怎么样？很感慨。我可以讲一下，那个时候，就是在当天结束之后，我第二天早上赶飞机，我跟羽泉是同班飞机，然后我们在休息室的时候，我跟羽泉有聊到你们，然后跟羽泉聊到你们的时候，羽泉就跟我说在我心中他们是一个中国组合，因为他们有4个中国成员，然后我说对，没错，他们其实定位就是这么定位的。然后他说，一定如果要做中国组合的话，一定要多多的在中国扎根，就是说，在中国住，然后在中国生活，对整个的大环境一定是要有了解的，就是才能真正让别人觉得你们是一个中国组合。这是羽泉前辈当时跟我说的啊，给你们的一个建议，也希望你能够接纳，好吗？谢谢，谢谢。涛，你呢？你喜欢的中国的演员李连杰、成龙？喜欢。我喜欢歌手，也喜欢演员。你跟我讲一下有哪些？我喜欢王力宏。你们真的是志同道合。还有张杰。张杰？对。你对张杰怎么会有了解？我喜欢听他的歌，然后我在韩国时候也有经常练他的歌。哦，那你喜欢谢娜吗？不要看经纪人，他也在笑啊！你快点说。挺好的。所以其实目前为止，我感觉他们在接受采访的时候的整个状态，其实都是处在那种，还算是很羞涩的时候的一个状态。就是跟Super Junior M 不同的一点，是因为我觉得他们的不同的一点在于说，他们其实在成为 M 之前，他们已经做 Super Junior 已经很长时间了。他们其实已经完全就是上过很多的节目，所以已经很熟悉那整个的套路大概是怎么样的。所以他们成为 M 的时候，完全就已经不是新人了。那接下来时间，我觉得一定要跟你们来研究的一件事情是 Super Junior M 有没有向你们传授一些经验？因为以你们前辈在中国的影响力来说，我觉得 Super Junior M 毋庸置疑，可以说是目前为止看起来影响力是比较大的，对不对？所以其实他们有没有给你们传授一些经验？有，而且其实公司很多的，因为有很多前辈艺人嘛，所以其实大家都会对我们有很大帮助，不包括了Super Junior M、Super Junior 的成员，还有东方神起，对之类的，都会给我们很多帮助。你跟 M 的成员哪位比较熟一点？我跟 Henry， 因为他跟你差不多，他也是加拿大留过学，对，所以说英文沟通一开始，所以挺熟的。好，你跟 Henry 比较好，你呢？又傻了，你是想怎样？你必须得回答这个问题。哎，他平时就这样反应慢半拍吗？没有。你今天是怎么了？是我。但是我有跟 Shiny 前辈有一次合作。OK， 也可以说啊。Shiny 前辈跟参加过 Shiny 前辈的那个演唱会，然后他们人都特别好，然后给我特别多关心，然后也给我们队特别多关心，对，这样。好，鹿晗。我跟那个 FX 里边的 Amber 从那个前辈比较熟。为什么嘞 ？FX 哦，你是到目前为止第一个提到，你知道？没有，因为那会儿刚进公司的时候，大家都在说韩语嘛，然后也没有碰到队里成员的时候，当时正好看到那个 Amber 在地下的时候，突然就用中国话打招呼，我觉得特别亲切。所以就跟他一直还比较熟一点。好。你没跟谁关系好是不是？没有，我跟那个 Shiny 的那个 Timing， 然后还有 FX 的宋茜姐姐关系挺好。不能说关系好，就是他们对我很照顾，因为我是后辈嘛，就相对而言熟一点。对，有一起出去吃东西吗？或者一起玩什么之类的？没有，只跟宋茜姐在那个 SBS 那个人就是
SBS 那个舞台上合作过一次，然后跟台面就是他会经常叫我跳舞。经纪人管得好严啊，真的。其他2位呢？陈友跟谁比较亲切一点吗？ 저는 슈퍼주니어M의 규현 선배님이. 你跟圭贤比较好。 항상 노래 연습을 하고 있을 때마다 노래 연습 열심히 하라고 가끔씩 와주셔서 격려도 해주셨습니다. 好温馨哦，都是一些鼓励的画面。还有一位， 저도 슈퍼주니어 M의 헨리 형이랑 좀 친해요. 哎，我就奇怪，我觉得 Henry 他以前就是在中国的时候，他就是属于那种叫什么，就是也是稍显低调型的，然后怎么反而跟你们这个关系反而会走的？你为什么跟 Henry 关系比较好？ 저 선배님에도 불구하고 먼저 저한테 다가와 주셔서 네. 先过来关照，那其他人都去哪儿了？其实我们就是 SJM 其实对我们每个人都挺多有照顾的，而且我跟 Henry 也比较熟，其实就是史源前辈还有东海前辈对我们也有很多的关照，也教我们很多东西，所以都差不多，对，每个队长在这个时候就发挥功效了，我是跟他开个玩笑了，对，我是跟他开个玩笑。接下来的时间就要开始来考验一下你们这个默契的程度，因为我觉得其实刚刚有讲过，就是成军现在其实时间还不够长，但是在一起已经有很长时间，大家都在一起训练啊，在一起玩，在一起生活，所以接下来对你们要进行一个默契大考验。我们来看看究竟你们对于这个自己和自己成员的一个了解大概是怎么样的。你们要回答我说的一些问题，然后呢，你们觉得是谁就指向他，我们一起来看看究竟谁是那个其中有一些，比如说最注重外表啊，或者其他一些爱好的人，好吗？我们有些道具来。好，接下来呢，我会提出一些问题，然后在我发出开始的指令之后，你们就要同时来指向你们认为与问题最接近的一位队友。那这个环节是希望就是中国歌迷对于 XOM 有一个不同于舞台的一个面貌的一个了解哈。然后待会儿我问完问题之后，我们会让翻译小姐先翻译一下，然后我再喊开始。OK， 第一个问题，6位成员当中谁最注重外表的管理？3、2、1，开始。等一下，所以指最多的人是鹿晗对吗？3个人指你啊，2个人指他啊，你指的是谁？啊，你指的是 Chris。OK， 鹿晗，你先来解释，你3票。哦，你2票。好，来。不算什么表情管理啊，就是什么表情？外形啊，外形，不好意思，也不算什么外形管理了，就是我也没有怎么管理过呀，为什么会选我呢？对啊，其他人为什么会选他？累，你为什么会选他？啊，等一下，拿麦。我后来改了。你又投他了？对。你觉得鹿晗他其实并没有很注重外表，是不是？对。 Chris， 这题毋庸置疑你是冠军。是吗？你们简直这样对我。但是你不要演，我跟你说，如果让我就看你们6个人的面相，我绝对投你。真的吗？对，想都不用想。你为什么？你每天出门要花多长时间？不怎么花时间啊。那他们为什么投你？累，你为什么要改投他？因为他，我觉得你是个说实话的人，你跟我说实话。他在睡觉之前喜欢抹东西，然后经常在我右边抹。什么叫经常在你右边抹？就是如果说我在干别的事嘛，比方说我在用电脑做歌呢，然后突然那个队长就坐到我右边，开始拿个镜子在他面前，开始抹东西，要抹多久？大概30分钟，15分钟。抹什么呢？你有看过吗？没有，没注意他。那你都不管的吗？你都不学一下吗？就让他抹他的嘛。这个是睡觉之前，还有其他时候吗？出门呢？出门大家都整理。你抹什么要抹那么久？
没抹那么久，其实5分钟嘛。这样我在他旁边抹是因为旁边有一个桌子刚好，然后方便一点。一个人的证据如果不够的话，我再听一下其他人。鹿晗他是怎么了？其实我也没有太多注意过，所以我不知道。你投的是谁啊？我投的是涛。你投的是涛是吧？对。好，还有谁刚刚投了 Chris？ 涛，你投的是 Chris 吗？对。为什么？其实我跟队长有时候出去逛街啊干什么的，然后队长他每次都会整理头发，你知道吗？整理头发时就整理很长时间，我每次都已经穿完鞋，我说队长你怎么还不出来？然后好马上说完以后我还要等5到10分钟才能5个多小时。对，5到10分钟。可是男孩子注重头发不是一件很正常的事情吗？这件事情我要帮 Chris 来辩解一下。你都出门不打扮的吗？我打扮，但是我都戴帽子出门一般。我帮你总结一下，我觉得问题是出在他可能起得比较晚这件事情上。就是比如说你们都起得很早，然后你们就是已经早在收拾了，他又赖床，然后他收拾的时间又跟你们差不多，甚至更长，所以他才会拖那么长时间。那你干嘛那样看着我？我说的是事实吗？他是爱睡懒觉吗？他不是爱睡懒觉，就是最晚起来，但是，对，然后出门也比较晚，比我们一般性的比我们要晚一点。什么叫最晚起来的意思是？一般我们都起来完了，都准备好了以后，就看见队长趴下了。队长，你是队长哎？是啊。你为什么起来最晚？我看情况。去公司的话我不会。平时的话我会。所以你在干嘛呢？你其实那个时候是完全是醒的状态，对不对？你就是想多再睡一会儿。都有，我自己一般是睡觉，睡得比较晚再起。好，第一个问题，大家就集中都把矛头指向了队长。队长对这件事情他也不太认可。接下来我们要提出的第二个问题：6个成员当中，谁在私下最爱搞笑？6个成员当中，谁在私下最爱搞笑？3、2、1，开始。我真的是你啊！表面上看起来老老实实的。鹿晗，你来说，我觉得你指认比较清楚。就是有时候在台上，比如说很投入的表演完了以后，到台下以后完全就跟小孩一样，爱开玩笑啊，爱闹腾啊。他的开玩笑是那种就是真的跟你很热的那种玩笑，还是那种装傻卖萌型的玩笑？真的跟你很热的那种，逗大家笑的那种。你会讲笑话吗？不会。那你都怎么搞笑？就是我说一句话，大家都笑。你真的还挺好笑的，我觉得。其他人觉得呢？涛，你觉得呢？他就不知道怎么说，反正就有时候呆呆的，有时候跟他说句话，然后他有时候你也觉得他呆，对不对？对，他有时候跟他说句话，好长时间才会来理我。我就说他反应慢半拍啊，就永远都是要反应慢半拍型的啊。其他韩国成员怎么觉得？ 레이가 무슨 재밌는 얘기를 할 때 재현을 되게 잘해요. 전난你觉得呢? 레이 형의 표정이 가장 그래요, 저는. Chris， 他就是比较喜欢自己比较喜欢搞笑，我觉得是，对，有这个天分吧。你别盯着我看，我看见你就想笑。好，这题答案其实讲实话非常明显。第3个问题，6位成员当中，谁跟出道前相比变化最大？可能指的是个性上的，也有可能指的是外形啊，比如说发型啊，各方面的，穿衣服、着装打扮各方面的，这种出道的变化最大的是哪一位？是我必须要讲一下，就是很多艺人都很怕看自己以前的老的一些资料，比如说选秀刚进公司的那些资料啊，
你发型你们也都懂的哈，就是，所以其实你们要回忆一下最早见到对方跟现在相比的变化。OK， 来，3、2、1，开始。到底怎么指啊？3、2、1，开始。都不指。涛，你刚刚指了谁？指队长。队长，为什么你会觉得队长变化大？因为队长头发的当时我来的时候很长。队长刚刚不小心瞪了你一下。变化怎么大？他头发多长啊？头发那个时候到这个地方。哦，你以前头发那么长的？以前公司因为留长点好造型。嗯。你呢？我我就这样。就是也确实是，你就1年的时间。对。鹿晗你呢？你指的是谁？我没指。你必须要指一个。你们都觉得这一题带有攻击性，是不是？没有啊。那你来指一个，你会选谁？我会选，就觉得其实大家多多少少都会有一些变化。你的变化是在哪里？头发呀，我也是头发被剪了好多。头发也长吗？哦，我以前也到这儿了，留的时候。你脸已经那么小了，你头发留那么长，你还，你还看得见你的脸吗？我看得见。就是那种，就是类似于我想一下，就是很长的以前那种花泽类式的那种头发吗？因为我头本来本身就是自然卷嘛，所以长头发的时候它很卷，显得头很大的那会儿。啊，累了呢？对啊。我觉得变化，因为我们刚刚出道嘛，什么都还是新人的状态。你最早的时候是什么样子？我也是卷头发。多长呢？你是烫卷的吗？不是，就自然卷，然后卷得特别厉害的那种。然后长到这儿，然后又。你们是一帮卷头发开会是吗？这种感觉。其他2位韩国成员呢？陈，你记得？其实他还好，他很短，时间很短，所以他变化应该没有很大。你最早去公司的时候造型是怎么样的？ 그냥 굉장히 평범한 스타일이었습니다. 근데 지금 데뷔하고 나서 그때와 비교해봤을 때는 많이 옷 입는 거나 이런 것도 신경을 많이 쓰게 된 것 같아요. 有一句中国话，我不知道你会不会翻译，叫洋气多了。还有一位，你当时是什么样的装扮？他那时候还很小吧，我觉得。저도 옷도 잘 입는 편도 아니었고 헤어스타일도 맨날 모자만 쓰고 다녀서 데뷔 전에는 저도 평범했는데 이제 데뷔하고 나니까 이제 신경 쓰게 되더라고요. 음. 哎，你们在出道之前有没有想过，就是会被自己会不会分到哪个小分队？就你们什么时候知道这样一件事情的？一开始其实我们就已经知道大概的分队情况，因为本来我们一直有想要就是来中国开发中国市场这样的，所以说我们这个队伍从一开始就是为中国市场来打造的。所以不过其实因为我们12个人其实是一个大组合嘛，大家都是就是我们这个 We Are One 这个时候就是其实我们都是一体的这个意思，所以说其实分哪边我们自己也没有什么个人的意见，都 OK 的。好，那其实现在都已经分在一起了，然后大家就是成员的关系也必须要很好。然后我接下来就想问一下那个，明天其实就是XOK 的成员世勋的生日，然后我们编导一定跟我说，你一定要问一下鹿晗有没有什么生日祝福要送给他。我当时就问他，我说你为什么要问鹿晗有什么生日祝福要送给他？然后他说好像鹿晗跟他关系挺好的，是这样吗？关系挺好的。是说一段话吗？对啊，看着镜头说。
那是说中文的还是说韩语的？说中文的吧。中文。我们会把它 key 上韩文字幕。세연아，明天就是你生日了，过完生日以后又大了1岁，希望你能够，大1岁以后成熟懂事，祝你呢在韩国대박，생일 축하해。还满意吗？哎，你跟他是平时是关系是特别好的那种吗？经常会在一起玩之类的？其实也不是经常会在一起了，偶尔是因为我们是整个这个分队是每天要在一块练习的嘛，所以可能有时候练习结束了以后，可能吃饭的时候会一起吃啊。我为什么还要问你这个问题？是因为你好像也快过生日了，对吧？所以你过生日的话有什么心愿吗？希望每天能够开开心心的就可以了。每天开开心心的。你的开心的定义是什么？有吃的有喝的。大家我们整个 M 队整个 XO 大家都能很好的话，我就很开心。你看这个问题，如果 Chris 回答，他就会说希望有机会来北京多多跟歌迷见面，开歌友会什么之类的。你有过这样的想法吗？我怎么会这么回答？为什么？啊？你怎么知道我这么回答？队长啊，都是一定要这样回答问题的。我会改变的。你们有没有什么就是比如说很想来中国开歌友会之类的？来北京？有，当然想，不光是北京，其实全国各地都想，包括每个城市都想去跟歌迷朋友直接见面。我希望，对。好，那其实今天呢，我觉得访问的部分到这边也差不多了。刚刚在最早一开始的时候，我们也看到很多才艺的一个部分啊。我想大家其实中国的歌迷也希望你们能够对他们说一些话，虽然每天都在不停的重复做这样一件事情，但也希望接下来能够说出稍微多少有些新意。队长说也每天都在改变嘛，我们看看改变的留言到底是怎样。队长你先来。好。因为我们刚刚出道，刚回到中国来活动，能够看到这么多朋友支持我们，我们真的很感动，也很开心。以后的日子里面，希望我们可以去各地跟你们见面，然后，也希望你们能喜欢我们的作品，也希望你们能一直支持我们。那，我们继续努力，把最好的东西带给你们，谢谢。对。很感谢大家一直这么支持我们，然后我们会继续努力的。然后希望大家身体健康，开心，万事如意，是不是？都喊。我们作为新人呢，刚开始肯定会有不足的地方，但是我们会通过我们自己努力，将来给大家能够展现我们更好的舞台。希望呢大家能够多多支持我们，关心我们，谢谢。데뷔한 지 얼마 되지도 않았는데 벌써부터 이렇게 열정적으로 저희를 사랑해주시고 관심 가져주셔서 감사합니다. 제가 중국어로 대화할 그날까지 지켜봐 주십시오.我们等着这一天 ，Waiting for you。谢谢。涛。我们以后的路，我们会一直，不管再困难多苦，我们会一直走下去。然后，谢谢那么多支持我们的粉丝。然后我们12个人会一直把最好的作品展现给大家看。谢谢大家，谢谢大家。陈。 네, 데뷔를 한 지도 얼마 안 됐지만 많은 팬분들이 관심을 가져줘서 항상 감사드리고요. 이걸로 힘입어 앞으로 더 노력하고 저와 시우민 형이 같이 중국어로 팬분들과 더 많이 소통할 수 있게 더 노력하고 활동 열심히 하겠습니다. 감사합니다. 谢谢。 好，今天结尾的时候呢，我们要送出给观众一份礼物，然后就是有钱买不到的一份礼物，就是由我们XOM 亲笔签名的一份礼物，而且今天我们要在现场让他们来签名，拜托你们给我支笔好吗？
这个笔不行吧？你们是签在哪边呢？背面吗？用细的吧，因为人太多签不下。好，来吧。这个太粗了吧，不行。好，3、2、1。其实今天呢，在这个节目结尾的时候呢，我们还要送一份礼物给我们的观众朋友们，就是有钱买不到的礼物呢，就是他们的照片。然后呢，我们待会儿会让他们在背面签上名字，所以一共有3份礼物哈。来，这样，一个一个来签一下。你看给我。妈妈可不可以请告诉我，为什么人会变得不一样？那些听说过的美丽日子是真的存在过吗？早就忘了应该要更努力爱着他，早就忘了心去包容他，自顾自的生活是否假装继续吗？隐形在你的面具背后充满许多的表情，到最后却是种不平，真的更好吗？我们要这样不再看彼此的眼神吗？不再对我讲话吗？不再说你爱我吗？就算受了伤，眼泪也如雨的下，改变就能解答，改变就能得到，告诉我妈妈妈妈。都忘了什么时候开始我们会困在聪明里头，我的视线只在零和一的之中度过。生命里每一个情没缺闹，过程越久就更寂寞，只有自己受伤和难过。想你和牵手，该受累要下包容，别贴近到距离，我们开心和你看日陪来吗？你太有点高了。怎么了？怎么了？没水了吗？没水了是吗？啊？清楚一个女的，5岁。所以他们待会儿 ending 的时候是在这边，就是，对我知道，但是你们最后剪的是那边有个妈妈的歌是吗？对，我的意思就是这样。你们开场也不如就在这边录了得了。好，现在呢，经过他们亲笔签名的这几张照片，现在都在我的手里了，新鲜出炉的，货真价实的，大家赶紧把它记下来，没有办法可以伪造的。这些签名的照片现在就在我的手里。如果想得到这份礼物的话呢，就可以到我们的互动平台官方微博上去回答问题，也许他们亲笔签名的就是各位的了。节目最后呢，我们要特别的感谢 XOM 今天来到我们节目当中，谢谢，谢谢。同时呢，节目最后我们也可以欣赏一下他们的妈妈，谢谢各位。